小羊怎么画？首先我们先画出小羊的形状，给它的画一个毛茸茸的脑袋，画上它的耳朵，然后画上它的身体，还有它的尾巴，给它画上大大的眼睛，还有小鼻子和嘴巴。然后我们来给它涂上颜色，选择粉红色，给它画上腮红，把它的小羊角我们涂成黄色。像这样，我们一个非常可爱的小羊就已经完成了。